美国前海军部副部长建议在台海设立禁飞区，并投入30个战斗机中队。怎么部署？这简直就是个找打的架势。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据美国防务1号网站报道，美国海军部前副部长塞斯·克罗普西最近表示，美国必须考虑立即计划在台湾海峡设立禁飞区的可能性。为此呢，需要投入30个战斗机中队和大量的地面防空力量，甚至呢可能要更多。塞斯·克罗普西指出，台湾海峡太窄了，而且岛屿本身的面积也太小，且缺乏纵深，防御的难度非常大，所以美军必须提供有效的空中掩护。美国要想大规模介入海峡军事冲突，其首要的措施就是建立有效的禁飞区，即赢得海峡上空的空战胜利。而且他指出，这个范围要包括琉球群岛、吕宋岛到海峡之间的区域，以及菲律宾海，以确保关键的菲律宾海补给线的畅通，为美军的后续行动提供空中掩护。克罗普西认为，考虑到解放军的反击力度，美国在海峡方向投入的战斗机中队数量不得低于30个。台军目前拥有17个战斗机中队，他认为在遭受导弹打击后，预计呢仅会剩下12个。美国及其盟友需要为其补充剩下的18个战斗机中队的空缺。为此，美国海军必须在台海周边增加部署2个航母战斗群，光是这2个航母战斗群就能够提供8个航空兵中队。美国海军陆战队可以提供另外3个战斗机中队，而日本航空自卫队最好能够提供4个。在战前，还要在日本的基地增派3个空军的航空兵中队。关键的问题在于，这位美国海军的高官说了这么一大堆话，美国真的有可能或者是敢在台海地区设立禁飞区吗？如果他们真敢这么玩，不就等于是给解放军送人头吗？首先，美军在第1岛链部署的航空兵基地，只要一开战，基本上就会被摧毁，解放军根本就没必要通过空战与美军争夺制空权。要知道，打击军用飞机的起降场才是夺取制空权的最好办法，因为这样做成本最低，效果最佳。飞机能跑，固定的机场可跑不掉。这个道理，作为美国海军的高层人物，难道不懂吗？其次，就算中国不攻击美国位于第1岛链的基地，也无法在台海地区上空与解放军空军和海军航空兵的战斗机相抗衡，因为同一代的舰载机与岸基飞机相比，其技术性能要差一截。这个道理，作为一名海军高层人士也应该明白。即使是同一代的战斗机，由于设计指标不一样，依然会存在着较大的差异。F-22算是美军最好的隐身战斗机了，但它有一个致命的缺陷，那就是腿儿太短，从关岛起飞根本就够不到中国，必须进行空中加油。F-22战斗机从冲绳基地起飞也难以对中国构成威胁。目前可对中国大陆构成潜在威胁的，反而可能是那些被称为肥电的 F-35C 隐身舰载战斗机。不过当 F-35C 面对中国的歼20时，也是无法与之抗衡的。其实中国空军和海军航空兵基本上没有必要与美军的航母舰载机进行较量，直接用东风快递送美国航母去喂鱼就可以了。这一点很多美国的军事专家都要比克罗普西看得更清楚。最后，美军在台海地区作战很难解决后勤保障问题，甚至呢无法建立有效的空中作战体系。由于美军的作战飞机在台海地区活动时，距离保障基地比较远，必须有大量的加油机、预警机、指挥机、电子战飞机为其提供支撑，而这些机动性差、飞行速度较慢的平台都会成为我军优先打击的目标。不但协同作战的体系被破解，美军的战斗机即使不被猎杀，能否返回基地都是问题。因此，克罗普西提出的美军投入30个战斗机中队在台海地区建立禁飞区的设想，不过就是一个向解放军送人头的建议罢了。克罗普西曾经当过美国海军部的副部长，现在是哈德逊战略智库的研究员。他提的这个建议，只要是有点常识和头脑的人都能看出来，完全是胡扯。
但是考虑到哈德逊战略智库是台湾地区当局资助的，而这位前海军部副部长又是特朗普时期就任的，现在想通过糊弄台湾地区当局领导人的方式给自己挣点钱，才会提出上述那些不靠谱的馊点子。那么如果这样分析，那么他的胡言乱语也就可以解释得通了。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